一条外星毒蛇爬到男人的手臂上，它张开4颗毒牙，将毒液狠狠地注射进去。通常情况下，仅需1滴毒液就能放倒100头大象。男人之所以用这种危险的方法治病，原因只有一个字儿：穷。约翰是一名货运飞船司机，他常年漂泊太空，只为早点让女儿在宜居星球上定居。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约翰这次运输的是一批家养牲畜，他们对环境要求严苛，可偏偏在这个时候，飞船的恒温系统故障，气温已经降至冰点。就在这时，约翰发现了一个就近的港口，于是他立即争分夺秒加速降落，凭借高超的驾驶技术，飞船平稳地停靠在了港口上。可惜他还是晚了一步，货舱里牲畜已经全部冻死。这一趟下来，他不仅没赚到1毛钱，反而赔了一大笔违约金。看来这个月又不能休息了。更倒霉的是，约翰现在连修理飞船的钱都没有，修理工只认钱不认人，一听他付不起修理费，直接扭头跑远了。看着跟随自己多年的飞船，约翰决定把它卖掉。可商人看出他已经没有了选择，只愿意以5块钱1斤的价格按照废铁回收。就在约翰气得准备骂街时，又一艘货船登陆了。一个面目可憎的外星人驱赶着奴隶走出货柜，跟运送货物相比，走私奴隶的报酬堪称天价。这时奴隶主走过来介绍起了他的生意，只要约翰愿意偷运奴隶，他就会支付一大笔费用，否则再这样下去，约翰就算把船给卖了，也付不起港口的停船费。回到飞船上，约翰看着身边的女儿，内心无比纠结。经过1夜的深思熟虑，他最终接下了这单生意。拿到定金后，约翰支付了女儿10年的学费，并把她送上了前往地球的飞船。随后，他带着奴隶上路了。由于做的是违法的生意，奴隶主派来一个大个子，指挥约翰走偷渡路线。可约翰心里明白，这其实就是一个眼线。看着货舱里的奴隶，他发誓这种事只做1次。然而，飞船没走多远就被太空警察发现了。大个子见状，立即要求约翰把所有的奴隶都投进太空，否则一旦人赃并获，最少要挖20年的矿。此话一出，立即遭到了约翰的反对。眼看警船急速逼近，大个子一把掐住了约翰的脖子，按照他的块头，约翰毫无反抗之力。关键时刻，他拿起治病的毒蛇，插在了大个子的脖子上。很快，所有的奴隶都被解救了下来，而约翰也将面临牢狱之灾。在前去服刑之前，约翰见了女儿最后一面。接下来，他大概率会死在矿上，而女儿将拥有美好的未来。